大家好，欢迎来到 Money Life 美股频道，我是 Ace。本周一就在2天以前，Rocket Lab 火箭实验室重磅宣布，他们收购了同属太空板块的 Iridium 上市代码 IRDM。从今年3月10亿美金增发，再到5月30亿美金增发，Ace 一直在等待这些资金的用途，现在终于有了答案。本期视频，Ace 将为大家全面解读 Rocket Lab 收购 Iridium 的所有细节，以及是否收购 Iridium 之后，Rocket Lab 这家公司更具备投资价值，请大家一定要听完。欢迎大家通过视频下方的 Money Life 美股频道导航网页，找到 Ace 所有的社交媒体和会员链接，包括 YouTube、Patreon、哔哩哔哩和 Twitter X 平台。也欢迎大家通过加入 Patreon，或者是通过在 B 站充电，成为 Money Life 美股频道的会员。那么成为会员，不仅可以获得我每天的文字分享，也可以知道我所有的交易细节。感谢大家！熟悉频道的朋友应该知道，我在几个月前发布了 Iridium 的个股分析视频，当时封面写着4个大字：追高买入。尽管已经是追高20多的买入价格，但是买入之后股价持续的上涨，让我和很多会员朋友们都获得了不少的收益。这次宣布收购 Iridium 的股价直接暴涨了。如果你是 Rocket Lab 的投资者，但是你不了解 Iridium 这家公司，请一定要去回看我这期视频。这期视频覆盖了卫星通讯股票的对比、Iridium 有趣的历史以及财务数据，还有就是频谱，这些公司频谱有什么不同，非常重要。视频的第一部分，我会花比较多的时间，详细的为大家介绍 Rocket Lab 这次收购 Iridium 的条款。为什么要学习这些条款？就是因为我们需要知道这次收购为 Rocket Lab 的财务带来什么影响，什么时候能够完成，是否有任何风险。屏幕前的这张 PPT 是公司官方发布的，里面涵盖了一些重要的信息，你比如说54美元每股之类的，但是很难理解，对吧？那么 Ace 用自己最简单的方式为大家解释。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收购的总成本。那么这次有一个重要的数字是80亿，这80亿分为现金28.5亿。股票28.5亿，以及承接 Iridium 的长期债务约21亿。其实这3项费用合计约78亿，但是会有一些费用以及差额，所以加起来大概就是80亿的 Iridium Enterprise Value 企业价值。所以 Rocket Lab 总的成本就是这80亿的企业价值。这么多的资金，火箭实验室能够拿出来吗？所以在下方我告诉大家如何去出资。28.5亿的现金部分，首先 Rocket Lab 目前截止2026年一季度自有现金约16亿，加上一个过桥贷款中的15亿，凑齐了31亿。什么是过桥贷款？这个待会儿会解释。中间28.5亿的股票，那么增发股票是不需要消耗现金的，但是会稀释股权。待会儿 S 会详细介绍为什么这个增发股票是一个 range， 是一个范围，2500万到4200万股，就是因为 Rocket Lab 收购 Iridium 做了一个对价 collar 的策略。最右边又是过桥资金，刚刚提到过桥资金的一部分15亿用来做现金部分，剩下的21亿用来承接债务，所以呢，整个过桥贷款短期是36亿。36亿的过桥贷款，它只是364天的临时融资方案，就是为了应对 Rocket Lab 收购 Iridium 这一段期间所用，但是到期之后需要用永久的资本接走。也就是说，这36亿现在是 Rocket Lab 的短期债务，但未来会变成长期债务，除非你直接用现金还掉，我觉得不太可能。那么这36亿的过桥贷款可以用长期债务、增发可转债、现有自有现金以及未来Iridium产生的自由现金流来偿还。具体怎么分配我不知道，但是目前来看，30亿 ATM Rocket Lab 5月的增发有可能到时候会来偿还部分过桥贷款，所以呢，36亿可能不会全部转为长期的债务，而是部分转化。
总结下来，Rocket Lab 需要花80亿美元去收购 Iridium。目前明确的债务影响就是36亿的过桥贷款。等2026年2季度或者之后，公司正式宣布3月、5月加起来的40亿增发到底完成与否，我们可能才知道到底有多少会用现金去偿还，有多少会转为长期债务。总之，收购 Iridium 是好事情，但是肯定会对 Rocket Lab 未来的财务健康产生影响。因为早前 Rocket Lab 它的负债微乎其微，但是未来会产生负债。一个公司有负债不是坏事，只要它能发展，那也是可以的。刚才在股票支付部分，我提到了对价 collar 机制，我们已经明确知道，每一股 Iridium 的流通股可以获得27元的现金，同时呢，也可以获得和27元等值的 Rocket Lab 股票。但是因为现在交割还没有完成，所以不知道交割的时候 Rocket Lab 的股价是多少。就是因为这个不确定性，两家公司制定了对价 collar 机制。图中就呈现了3种情况。左下角的下行区，火箭实验室的股价如果小于等于67.5，他们会按照67.5这个保底价格进行对价，也就是用27除以67.5等于0.4。0.4就是说每一股 Iridium 的股票可以获得0.4股 RKLB 的股票。那想一下，你按照67.5来换，要是股价低于67.5呢？显然 Iridium 的股东就没有那么合算了。这就意味着27的现金加上小于27的，到时候火箭实验室0.4股的价值就会小于54的收购价格。所以在这种情况下 ，Iridium 的股东需要承担火箭实验室股价下行的风险。相反，我们先跳到右边的上行区。上行区我举了一个例子，假设到时候 RKLB 股价等于130，那么按照上行区的封顶价格112.5，我们只用27去除以112.5，得到0.24股，和刚刚下行区刚好相反。虽然获得的股数更少了，但是因为火箭实验室它的股价很高，所以其实每0.24股的价值已经高于112.5了。在这里就是0.24乘以130等于31.2。所以呢，27的现金加上31.2的股票，其实这个总的价值就超过了54的收购价格。也就意味着，如果股价很高，超过了112.5，那么 Iridium 的股东会笑呵呵，因为他们实际拿到手的是高于54的收购价格。处于两者中间的就是锁定区了。如果股价在67.5和112.5中间，那么他们拿到的是54的固定价值，27的现金加上27的股票。所以不管是 RKLB 的股东还是 Iridium 的股东，其实都是希望 RKLB 的股价能够越高越好。其实高不高没关系，但是这个股价不能过低，为什么呢？这一张图我向大家展示了两步合并结构，也就是从现在到中间第二步 First Merger 会持续好几个月。那么这一步叫做关闭前的步骤，要满足以下所有的交割条件。你比如说 FCC 的批准，你比如说 HSR 反垄断等批准。如果这些批准都达成了，没有任何特殊情况的前提下，不进行延期，那么最晚2027年6月28号会进入 First Merger， 现金股票在此刻转移给 Iridium 的股东，正式生效。Iridium 从纳斯达克退出并注销。而第三步是我刚刚提到的股价不能过低的原因，就是因为如果股票价格过低，用于收购的股票和现金的比例就会对 Iridium 的股东产生风险。为什么？参考历史，如果你去收购一家公司，股票的比例小于40%，也就意味着现金的比例高于60%，那么这家被收购公司的股东就要交很多税，就不能享受免税条款。所以呢，根据40%这个临界线，火箭实验室的股价至少要$45每股，才可以保证 Iridium 的股东不去交税。当然了，这一点其实不会影响收购的实际进行，但是被征税会让 Iridium 的股东很不高兴。
距离 First Merger Effective 生效还有大约1年，我们很期待接下来1年的时间，当真正宣布生效的时候，股价到底是靠近上行区 112.5， 还是接近下行区 67.5？ 我们当然希望越高越好。以上 Ace 为大家详细解释了 Rocket Lab 收购 Iridium 的交易细节，肯定就有 Rocket Lab 的股东朋友们要问了，这次收购划算吗？其实划不划算可以从2个角度来看。第一，从营收和估值的角度，对 Rocket Lab 有多大影响；第二，从业务构成的角度，对 Rocket Lab 的天花板，也就是它的 Total Addressable Market 未来的潜力有多大影响。屏幕前大家看到的是 Rocket Lab 官方发布的一张图片，他们说1+1=3，所以至少从 Rocket Lab 本身来看，他们对这次收购对于公司的长期影响是非常乐观的。Ace 在很早以前就为大家对比过 SpaceX 旗下的星链、Viasat、Iridium、Globalstar、AST SpaceMobile 这几家公司，他们的营收、净利率和市值。那么我对这张表格做了一个简单的更新，也对于这些公司与其母公司或者投资公司的关系做了一个简单的说明。我们首先看一下中间的 Iridium， 它在最新一个财务年度的营收是 8.7 亿美金每年，那么它的净利率是 1.14 亿美金。我在右边标注了，它是这里面唯一赚钱的公司，目前确认被 Rocket Lab 收购。收购的时候市值来到了57亿，也就是27加27 54美元每股的对价，也就意味着火箭实验室收购 Iridium， 它的营收可以直接在2026年翻倍。所以我为大家更新了 SpaceX 和 RKLB 营收市销率表格。2026年火箭实验室预估的营收，我放的是 18.7 亿，那么是在之前的基础上加了刚才的接近9亿美金的来自 Iridium 的营收。这样的话，如果基于现在火箭实验室 567.35 亿的市值，到2026年底火箭实验室的市销率预估是30倍。2027年按照营收 40% 的增速，那么它的市销率会降低到20倍。请注意啊，这个市销率30倍、20倍，相较于之前的表格，数据降了非常多。这也使得和 SpaceX 相比，2026年底55倍，2027年底35倍的市销率，瞬间从更高变为更低了。所以呢，如果只看市销率 ，RKLB 现价 versus 目标价，从之前只有那么一点点上涨空间，变为了 80% 和 74%两年对应的上涨空间。但是 Ace 也要做特别说明，通过外部收购获得的营收增长，它并非有机的。我们更想看到的是，在收购之后，公司可以真的像 RKLB 说的1+1=3，促进自身业务发展，促进 Iridium 业务发展，促进整个合并后公司的发展。回到这张对比图，除了营收能力，另一个指标是盈利能力。那么 Iridium 现在已经盈利了，有自由现金流，而 Rocket Lab 极有可能在年底中子火箭发射成功之后实现盈利，实现正的自由现金流。现在 Rocket Lab 加上 Iridium 意味着公司的所谓的转折点即将到来，他们极有可能在2027年实现自己赚钱的目标。再来看左边的关系图，现在 Iridium 作为传统的卫星公司，找到了 Rocket Lab 这家商业新兴太空公司作为靠山。而 Starlink 我们知道，它属于 SpaceX 强大无比，绝对是商业太空的老大哥。Viasat 和 Space42 成立合资公司 Equatis， 而 Space42 它背后是中东资本 G42。在下方 Globalstar 它已经确认被亚马逊收购。而 AST SpaceMobile 它背后有谷歌的投资，虽然占比并不是绝对控股。这里我们就直接进入到下一个概念频谱。Ace 曾经在多期视频为大家介绍频谱以及不同公司所拥有的频谱。在收购中，火箭实验室直接告诉大家 ，If you want to do big things in space, you need spectrum。可以看到图中，火箭实验室告诉大家，亚马逊有来自 Globalstar 的频谱 ，SpaceX 有来自 EchoStar 的频谱。而火箭实验室现在通过收购 Iridium 获得了 Iridium 珍贵的
L 波段频谱。在这张 Iridium 个股分析中为大家呈现过的 GSAT、IRDM、VSAT 频谱对比图中，我们可以非常清晰的看到，位于中间的 Iridium 它有 L 波段的频谱。那么它的频谱频段是 1617.775 到 1626.5 兆赫兹，频谱长度 8.725 兆赫兹。左边 Globalstar 它除了 8.725 的 L 波段，还有 16.5 的 S 波段，而右边 Velsat 更不用说了，它有68加14兆赫兹的 L 波段，加上30兆赫兹的 S 波段。所以从波段长度来讲， Iridium 没有办法和其他玩家相比，它的长度太窄。所以不管是历史上的 Iridium， 还是现在被 Rocket Lab 收购之后的 Iridium 整合后的公司，对于 L 波段频谱的应用都是4个字：扬长避短。第一点，公司不会和 SpaceX 的 Starlink 在宽带家用通讯以及未来的手机智能卫星通讯上竞争。为什么不要去硬刚？因为时间上你比不过，技术上也有缺失，而且我刚刚也说了，频谱也不支持。具体到手机直连卫星通讯技术上 ，Rocket Lab 还没有相控阵天线的技术，在他们整个核心技术版图中缺失了这一块。以上内容 Ace 告诉大家，我认为 Rocket Lab 大概率不会在个人卫星通讯上和老大哥 SpaceX 硬碰硬，确实碰不过。那怎么办呢？其实很简单，就是去摘取那些容易拿到的果实 （low hanging fruits），也就是利用 Rocket Lab 现有的优势去加强 Iridium 现有的窄带通讯业务。你比如说我刚刚提到的，每一台 Caterpillar 机械上可能都有 Iridium 的通讯装置。那么你可以扩展到其他的建筑设备公司，又比如说你可以扩展到同样的 Iridium 已经有的农业领域，让这个领域的市场更大。通过收购 Iridium，Rocket Lab 不仅获得了约9亿美元的全年营收，获得了宝贵的全球覆盖的 L 波段频谱，也获得了这张图里左下角的255万 subscribers 订阅者。那么这些订阅者大部分都是 B 端的客户，这和星链目前针对的 C 端个人网络卫星通讯市场是完全不同的。企业客户像 Rocket Lab 这样，如果之前没有根基，是很难去拓展的。那么现在你直接的获得了这些 channels 这些渠道，再利用自己的优势去拓展，就变得更加容易。而且借助现在 Rocket Lab 强大的卫星制造以及火箭制造、火箭发射能力，未来 Iridium 的 profitability 盈利能力会更强。而收购之后的公司1+1等于3，因为火箭实验室实现了像 SpaceX 一样的内部闭环，从卫星制造、火箭制造、火箭发射到卫星太空应用都有了。我可以自己为自己发射卫星，然后去运用这些卫星，让它帮我赚钱。但是和 SpaceX 不同的是 ，Peter Beck 在采访中明确说明，公司的愿景还是一半的发射为自己服务，一半的发射为他人服务。他们还是要做为第三方服务的太空基础设施提供商，这一点没有变。有了以上信息，我们不难去预测，在未来整合后的公司，Rocket Lab 将会出现 Voice and Data 语音和数据通讯营收，也就是黄色柱子部分，以及 IoT Data 物联网数据的营收，而且这两条柱子它的增速会越来越快。而和星链有直接竞争的 Broadband 宽带以及 Hosted Payload and Other Data Services 有效载荷及其他，我觉得营收将会降低，甚至是消亡。刚才的图片是告诉大家 Iridium 的营收细分，但是接下来我要告诉大家，营收细分之下政府收入占比。2025年 Iridium 接近30%的收入来自政府，而在5年前这个数字只约20%。这就意味着 Rocket Lab 本身就有50%的未交付订单 backlog 来自于政府，现在加上已经有30%实质营收来自政府的 Iridium， 结合之后的公司，政府的收入非常重要，而且政府也需要这家公司，我觉得这是好事。只要政府收入不要占到什么80%、90%，我觉得都应该从乐观的角度去看待。
在最近 SpaceX 上市，市值突破2万亿，以及其他太空板块股票飞涨，然后又迅速下跌的当下，我觉得 SpaceX 收购 Iridium 让我很放心，因为公司明确表示，他们不是 investing in dreams，他们不是在为梦想为大家工作，他们是为 profitability 盈利。放眼整个太空板块，我觉得能有这样明确目标的公司其实不多，因为大部分太空板块的公司还是在谈梦想。所以现在 ACE 投资2家公司，左手老大哥 SpaceX，他为大家谈梦想，他也有这个能力，但是短期看不到盈利，我们看的是未来。而右手 Rocket Lab 火箭实验室，它很快就会盈利，而且收购也不浮夸。把自己的强项和别人的强项结合起来，成为仅次于 SpaceX 的唯一一家 integrated 垂直整合的公司。所以，投资太空双雄必然选择这2家公司，这是我的选择。接下来，作为投资者，火箭实验室我们要重点关注的就是 Rocket Lab 原有营收的增速，以及 Iridium 被收购之后的增速。那么 Iridium 目前的增速很慢，只是单个位数。我们期望看到的就是 Peter Beck 说的1+1=3，希望两边的增速都会放大，这样让 Rocket Lab 它的营收更加爆发式的增长，让自己的估值可以拉得更低。当然，距离收购完成还有一些时间，不能马上体现在最近2-3个季度的财报上。所以，如果看短期的催化剂，还是年尾的中子发射。而在接受采访时 ，Peter Beck 最近也明确说，目标还是在4季度实现中子首发。所以我很期待接下来1-2个月 ，Rocket Lab 发布更多中子火箭各项部件取得 QC 进展的好消息。在视频临近结尾，我再简单阐述一下此次 Rocket Lab 收购 Iridium 对于这个版图中的另外2家公司 Velsat 以及 AST SpaceMobile 的影响。首先来说 Velsat， 其实在这次确认收购 Iridium 之前，坊间的传闻都是 Rocket Lab 要筹集资金入资 Velsat，带着自己的卫星制造和火箭发射能力，带着钱一起参与 Velsat 和 Space42 的合资公司 Equities。那么现在看来，入资是不可能了，因为钱都用在收购 Iridium 上了。但是呢，在未来 Velsat 依然可以作为 Rocket Lab 的客户 ，Rocket Lab 帮他们制造卫星，帮他们发射卫星。而对于 Velsat 和 Space42 构建的这个合资公司 Equities 想要构建太空基站，为所有第三方运营商服务这个想法，我认为饼很大，但是风险也非常大。主要的风险就来自于与 SpaceX 的正面竞争。还是那个道理，你现在什么都还没有，资金都还没有到位，你拿什么和 SpaceX 竞争？等你好的时候 ，SpaceX 不仅把自己目前的1万多颗星链卫星进一步壮大了，而且手机直连卫星通讯也已经早就部署好网络了。其实同理，对于另一家公司 AST SpaceMobile， 我也是这个道理。从基础设施的角度 ，AST SpaceMobile 根本比不过 SpaceX。从技术的角度，其实他们2家公司是不分伯仲的。我并不认为 AST SpaceMobile 它的相互阵天线通讯技术就多强于 SpaceX， 至少现在我看不到证据说 SpaceX 要弱得多。所以，综上，从未来的运营成本以及首次手机直连卫星星座部署的成本来考量，我觉得 AST SpaceMobile 它可能还会活着，但是我看不到让我兴奋的投资的价值所在。视频的最后，简单为大家更新一下对于火箭实验室 ACE 最近的操作。那么在130以上进行部分减仓之后，我一直在等待。它整个下跌的过程非常急，跌了46%，那段时间真的非常难熬。那么我自己是在旅游回来，刚下飞机，看到股价居然来到了80，瞬间就选择了加仓。然后在宣布 Iridium 收购开盘之后，相对低点91，又选择了加仓。我也明确的告诉会员朋友，如果现在在明显的技术图形形成底部的情况下，你选择不去加仓，还是继续等待，那你就要面临可能等不到的风险。因为技术图形形成底部了，如果这是你的交易原则，那么你就应该行动。但是如果你觉得80还是太高了，还想要再等一等，我觉得有很大的概率可能买不到80以下的 Rocket Lab 了。
我也明确的告诉过大家，我在这里为大家呈现过多次的不同的波浪，在未来不一定会 follow 以前的这个 pattern 模式，所以我们要做好一个准备，就是有一天 Rocket Lab 它可能会一飞冲天，再也不回到之前的前高，当然也会出现它直接下跌，跌破所有的前面的高点的情况，而真正要这样跌下去，需要很大的外部消极事件，目前根本就看不到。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希望你喜欢我的分享，请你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也请在 Patreon 考虑加入我的会员，或者是等待在 Twitter 也就是 X 平台进入我的 Subscription 会员模式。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见。